今夜呀，真是多灾多难，好在都是虚惊一场。嗯，怎么把我侯爵那压了？我要改命！<咳><咳>你要改谁的命？阿姐，还有父王。 你好大的胆子，敢改素王的命！素王，小心啊，讨厌鬼！你给我下来！啊，嗯，再背背我呀！徐健，你要死，自己死，别拉着我！ 我为何会死啊？你不仅会死，你还得早死呢。你不才给我算过，本王会长命百岁的吗？我胡诌的，你也信？我说你明日死，你信不信？明日死？就算我明日死，跟你有什么关系？难道你想陪葬啊？我呸！谁要给你陪葬？我看你是真的想不下去。 吴小侯爷，别再跟着我了。哎，我还是那句话，这路又不是你的，凭什么你走得，别人就走不得呀？吴小侯爷，这醉春阁温香软玉无数，你何必再跟着我一个人呢？傅姑娘。